每月开销仔细算，上班族薪资有限，就怕越活越穷。虽然主计处最新公布，今年一到九月经常性薪资平均超过4.4万，比去年同期还要高，但考量通膨后实质经常性薪资平均却剩不到4.2万，年减0.07%，呈现负成长，九年以来同期首见。哦，公益事业的动涨哦，或者是缓涨，那甚至为了不影响食物类的那个价格，所以尽量在货物税、关税那个部分，哦，财政部也尽量帮忙，哦，但是没有办法，那个因为涨价那个部分，业者还是会反映到它的成本，所以台湾目前的通膨确实是。相对来讲，你说是人为控制，这个也没有错。原物料上涨趋势挡不住，通膨吃掉上班族薪资，让实质薪资倒退撸。明年经济成长率也被看坏。台经院预估明年的经济成长率大概初步是2.91%，那会比今年来的低。那当然主要是因为出口跟投资没有像今年那么好。不过内需那个部分，就是在消费那个部分可以期待。经济下行预告苦日子不远了，但距离年底还有一个多月。根据人力银行调查，有超过70%公司表示会发奖金，高于去年的66.9%，比例创3年新高。边境解封，一些疫情重灾区的这个观光业啦，这个餐饮业以及这个运输业的这个部分呢，展望在年底前业绩有望持续的一个这个回温。那当然，这个外销订单虽然最近有稍稍降温的一个这个情况，不过持续还是有一个稳定的这个业绩挹注，所以带动整个企业发年终奖金的这个意愿。高物价让上班族勒紧裤带过生活，就盼年终奖金多少能慰劳。金星网吴雅婷、彭志华采访报道。